这张学习单吼，就是咱是9月课的范围，所以我今摆分了，现在发下去，你可以课堂一半时我希望你专心听课啦，你会当等一下是差不多尾啊，我上啊尾啊，我会互恁有时间写，因为我要互恁习惯看台文，所以我这学习单我是用台文写，毋过足简单，应该是看有，应该是看有。这个物件我9月课进去，我会收转来看。后壁是自由发挥题，无你等甲咱拢总讲了，我要互你自由发挥，就是你甲你学到的物件，画做一个题，你即摆当构想，这我会办比赛我有奖的有奖的，我会办评比你说什么时候想要给你？你说什么时候想要给你？还有什么？这就是段考前，段考前，当然考前大家拢小讲啦，前面你当然要写啦，这个大家都一样，前面这个就是重点的专有名词，也就是说你一定要把那一些记起来的部分，这一定课本顶完拢，你基本你爱交转来，你莫甲我用无去，所以你上好家己有一个你若无，你来甲我讨，我做做会拢真少。你若较功夫的，你甚至你会当用迄个活页版迄素材里，因为咱一学期3章，那下学期可能也是2、3章，就是单一个 chapter 等于1张啦。我改完，我会发回去还你，然后我会颁奖，我会颁奖。你爱交，因为这是平时成绩，你若无交呀，我袂抓你来迄个，从到教师办公室罚写，你没交就是没分数，我希望养成你们一个习惯。你们在学校的任何学习，都要自主学习。有啥原因呢？因为专家研究，你不是自发性的学习，无效。我甲你来逼你写，逼你背，逼你读，迄无效。无效的代志，咱莫加了工，浪费我的时间，也浪费恁的时间。你规日。你是不是趴咧困？你个身体健康？我说真的啦。你未来这种东西有没有用？台语有效无？自然科学有效无？这跟你未来有关。未来毕业之后，我们说真的没有什么关联。你也要找到好的头路，好的未来。你也袂饲我，你也袂饲我。唔免讲你饲你啊，我无2万，阮囝饲我啦，搁学生。真正咱们这个不孝有三，不后为大，后面还指望小孩养你哦？拜托，不要回来借钱就好了。北路的钱恁我拢甲阮囝讲，恁好好发展，我饲你甲恁学业结束，然后我也无2万讲你逐个月趁钱了后，1万2万互我讲免，毋过我以早趁的，我家己欠的钱，迄我的老本，小孩
能自力更生，对父母而言就是最好的。啊，父母对小孩而言，身体健康，不需要你烦恼，这就是父母对小孩最大的。哦，唔免啥物万贯家财，讲啥物，然后啥物几栋厝互你啊，嘿，这以后你家己拼，都是看自己的。好啦，咱课程蛮赶的，我们其实一礼拜爱上一个吼，所以咱来直接来看。有这个标题是咱的地球，咱的地球。第一讲，咱地球科学，咱之前讲过吼，咱有4个部分，当然这是区分啦吼，咱讲第一部分，迄个讲到 rock 嘛吼。好，你有 rock 啥 ？rock and roll， 摇滚乐啊。那咱讲摇滚乐，我们还讲到 heavy metal 嘞哈，重金属嘞哈。你们听有人听迄个重金属诶，重金属跟摇滚乐不一样。我你再听过重金属，你知道北欧有那种叫做黑死金属团，他们那个演唱会吼，安怎样在？曾经发生过吼，抓一只活蝙蝠把它的头咬掉。迄北欧都属于邪教，所以他们要展现那个吼，就是我感觉有人在表演效果，就是用血腥暴力那一种。有一个做好耍的传说，就是近年中国吼洽选北欧的那种黑死金属团到去北京表演啦。伊讲恁拢这来，我带恁食物件。因食啥样知？伊食一鼎迄个内脏啊，就是你知影嘛？大肠啊，什么？这下面的，恁这种团，吼来，结果迄个团员讲 ，What this？ 哎呀，解说啊！结果我来讲哦，迄集团听到中国人讲这哦，有一个团员当场坐飞机回去了。哎呦，我so terrible，come on 仔，中国人讲，这物件下面，结果不是啦，惊到要死哪死啦的吼，结果原来一切为了表演哦。一切都是表演，所以要知道表演是一回事哈，这个实际的内底，这个是属啦。这以前听咧经纪人咧讲好好说的。好，来，咱台湾在地球科学吼，咱分做咱3个范围，这3个范围呢，就是咱顶回有讲的大气圈。在哪？甲我讲的 rock 嘛，岩石圈，来水圈，这是咱地球科学2条，加上咱印尼亚2条啥？咱印尼亚自然科学2条啥？唔知。生物嘛，生物嘛，对，生物圈嘛，对。所以咱地球顶管就是这4个交互作用互相影响嘛，对不？你生物爱呼吸啊，爱用水啊，对不？对。所以这互相都有影响。这3我们是咱地球科学2的，生物圈是印尼亚2回啊。所以这个拢总，所以咱这单元要讲到水圈，水圈。讲到水，咱你也讲过啊。上大的面积就是海水，占70%。你若以体积来分，海水占咱地球顶缘全部水的偌济？来，在科位有97%，97%是咸水
换句话说，淡水加水存偌济？3%。谁数学这么好？存3%，所以拢海水，海水袂冷静嘛。对啊。系啊，恁有伊，迄个海水人有伊无叫恁啉过水无？好，嘿，咸笃笃吼。我讲诶，我就想着讲，我之前做兵诶时阵，我伫外岛，我运气足好诶，抽着外岛，而且我迄个外岛做特别，我迄个外岛是没有老百姓的，东沙岛。有啊，老师讲过。我有讲过吼，我迄阵1年有讲，我讲我第一工去洗身躯，洗就是海水淡化的，因为阮都用海水淡化的，它淡化完给我们洗澡。好，洗澡就算了，洗刷我要做一件蠢事，洗完澡要刷牙，对不对？装了水，一放进嘴巴，迄一股臭油味吼，一个臭油味、臭油味吼，就呛上来哦。我用笑讲你我用迄水去刷牙，吼，我知影洗身躯了爱刷牙，无啦，结果大家嘛拿矿泉水，要矿泉水去刷牙。毋过你甲我水洗身躯无去着，伊就准刷。我有一个副连长吼，偌功夫诶，逐个洗澡炸2罐矿泉水，你讲刷牙用遐济，毋是，伊洗身躯了，佮用迄2罐水甲你呛一遍，他无法忍受他身上是有那种水，那是一次淡化的水哦。我们还会淡化第2次，淡化第2次的水，还是不能喝啊？你知道那个水干什么用？互阮的厨房煮饭，煮阮食的饭，煮汤，所以盐拢毋免下伤济，下伤济会伤咸。阮平常时拢啉家己买的矿泉水，阮矿泉水为做诶，为台湾运去的。阮的船运补船10天去一班，若拄着风台，迄班船毋是延期，直接取消。有一道取消了10天之后，拢搁一个风台来，搁取消一班。安尼过1个月无船来，所有的水拢啉了了，无水了要安怎？喝水。迄水头，阮有储每个泡碗有储水雨水的哦，也都干了。后来我们眼睛看向哪里，你知道？因为我们都弄住地下碉堡，地下碉堡特别可以做潮湿，潮湿的环境，你内底有啥？除湿机。你有用过除湿机哦？除湿机下骹是一个底水，啊，底碗你着爱使倒掉嘛，啊无伊就停落来啊嘛。啊，我平常时我安尼倒掉嘛，啊，佮要倒，有水通啉咧，这会冷入咧？毋知啊，无人啉过啊，好啊无，叫一个人去看卖，叫啥？上菜的啊，你几体？还上济体？菜鸟哦，老面酒是面酒仔。来，你来啉，啊，阮莫惊，阮拢入边啊，有状况阮随伊个甲你送北。啊，迄个新兵很尽责哦，伊迄水吼，安尼来一杯安尼，吼。吼，安怎？无啉无？伊讲是会啉一啦，啊，毋过迄个排骨啊，甲阮厝关顶嘛，排骨啊，你后摆吼。莫甲迄房间内底吼晾内裤咯，我感觉有疑呢。还有讲，北来心理作用啊。教供那个蒸发的水，
除湿机的水是不是会蒸发空气中的迄个蒸发的水来？啊，蒸馏水应该是做清气嘛，对无？蒸馏水应该做清气嘛，还有讲，啊你后白来，你咧无味啦。我真正啉迄呢，哇可怜呢，水资源是很重要的呢。没有水喝，我们真的把那个除湿机的水拿起来喝呢。哎呀，所以给它空气来代水气嘛。对。所以我来讲哦，我来讲，你讲要做港班的同学吼，迄缘分真正做密切啊，然后。迄个10年修得同船渡，100年修得共枕眠。也就是你光坐同一艘船，就是讲你敢若偶尔甲人坐一班公车吼，你就爱修行10年哦。做翁仔某爱修行100年哦。啊，你做同班的同学，你想无嘛50年，对不？坐同一班车到10年了，你可以当同学当3年，你。虽然没有到夫妻那么久，你好歹是50年，对不？对。你偌密切，我来讲，咱空间的水汽会堆来，同学的汗，为你身上的汗水蒸发来的啦。然后你随时呼吸，就把那个水汽怎样？吸进去了啊。所以同学随时都在做。一体交换，我人听下去我受不了了，就夺门而出冲出去了。卖安内啦吼，你虽然别班的你也会遇到的吼。我们水汽就是这样来的，啊，空气中的水蒸气就是这样来的。所以但是那个，咱的海水不能用，剩下3%的。淡水、加水啦，内底什么降大部分？对啦，加水占大部分的，最多的。我今仔若问讲，若无分啦。水内底地球顶的水上最当然海水嘛，因为就伫遐坐甲足侪嘛，90%嘛。对。剩的90%啥？第一名是啥？淡水里面的最多的是在哪里？冰嘛，哈，冰川。老师。冰川拢伫对。可以去厕所吗？啊？可以去厕所吗？冰川伫对。北极、南极。你是刚听完要逃走？哎，南北极跟高山上嘛。对。南极、北极啊，高山对上对。南极、北极。南极多还是北极多？不知道。南极有陆地哦，北极都是海哦。北极都是冰哦，所以南极的冰是在覆盖在南极大陆上哦。当然海嘛有啊，边仔海嘛有。北极是规个拢冰哦，所以对冰多。你一定跟北极嘛，因为空间，我跟你讲，我安尼问就是南极跟北极。对较寒，你讲我拢足寒，我以后拢会寒死啊！毋过吼有差别哦，南极要比北极的多。这意思就是讲，你若甲北极熊掠去南极也寒死，你若甲企鹅掠去北极也安怎？热死。这样因为我们地球那个。跟太阳方向关系，咱天文的时阵会讲的，所以南半球其实热的时阵比北半球热，寒的时阵比北半球所以算较衰啦，大概有7成是南极哦，
啊，九城南北极加起来超过9城，剩的拢伫山顶，拢伫山顶。啊，恁无管是南北极还是高山宾馆，咱拢很难取用嘛，对无？啊，你敢会让去南北极拖一个冰山，讲咱赤道遐拢欠水，啊，把冰山拖去，啊，拖到遐拄啊移位啊。啊，用飞机载你载袂偌济，嘛移位啊。所以都歹用诶。剩1%是哪？就是咱所有会当用诶，较占1%尔。这包括哪？地下水，其实后壁即个嘛会当算地下水啦，伊是浮出来地面的地下水啦，就被你看到地下水。因为你可看到你感觉伊足多其实你看无的大概是你看有的10倍，在地下的。大概是在露出上来，在湖面河湖的10倍之多，所以这是咱会当利用的，大概伊个分配是安尼，伊个分配是安尼。好，咱来看海洋，海洋这伊内底有咸味氯化钠甲苦味氯化镁，这应该氯化有2回啦，伊个盐分是溶解岩石的矿物来的。落尾流入去海，海水的盐度无共。你认为伫个赤道还是凉时的海水较咸？赤道较咸，对，安怎？因为两极有冰川可以那个稀释。但是你结冰的时候，冰本身没有盐分水结冰的时候，它会自动把氯化钠排出来所以冰里面是无盐的所以冰酸钠是冰酸钠也剩淡水。它可以稀释的。把它排出来一定，它就把那个水体占掉了。其实重点不是这边，重点是什么？赤道雨量多，容易下雨。容易下雨就会稀释什么？稀释盐分，所以赤道地区的盐度，一般比两极还要低，所以你无讲迄嘛无讲按纬度安尼分你比如讲出海口，河流的出海口，迄盐分一定要稀释的。伊嘛会较低。好来，再来看冰川，伫个两极还是高纬度，积雪中严度咱有迄个滑雪圣地像欧洲的阿尔卑斯山，恁刚开始赴日交流还没开始吧？有人去过。今年是要开始因为疫情经过来冬，伫个疫情进前迄阵我接到有注意，我带过人冬去咱的姐妹校里日本的长野县，长野县是日本的滑雪圣地，因为咱差不多拢去日本拢伫1月份、1月底，拄啊期末考迄阵的冬天。所以咱一定会安排半天的滑雪，安排半天的滑雪，袂歹算迄滑雪迄滑雪跟人的雪橇，其实滑雪感觉跟溜冰差不多，不过你若无像你想的做歹爬，因为雪橇做长的，爱刹这个感觉，所以我以前虽然有练过溜冰是。比较容易上手，因为你有练过溜冰的人，你知影重心爱往前。你无练过溜冰的人，你无把重心向前，你一滑，你很容易屁股着地，就是往后坐不过
我第一个滑雪滑来，稳定，我重心是往前的，因为有斜坡一路下来，按不要别按刹车。你个刹车咱溜冰无改，溜冰，直接用一个 T 字形就刹住了。因为雪橇样的，我就一直滑，然后就撞到护栏。你的同学搞起了，然后来美工，老师在帮你们测试护栏坚不坚固，居然还不知道我的苦心。滑雪滑下来，要再上去滑，得爱谁那？缆车了，伊的结构一定是两边徛两支条啊嘛。咱就像迄啥物猫缆啊，咱一般路边的缆车，迄条啊爱钉迄个地基钉啊足深嘛，用较正缆线嘛。你伫个像讲滑雪圣地，因为迄是永冻，伊拍袂到实地，迄冰风足深的。伊徛伫冰，因为迄冰袂凉伊嘛，所以冰伫冰悬袂动啊嘛。问题是，照讲袂凉的冰，正因为全球暖化开始变凉啊迄开始凉，坐迄缆车嘛变云霄飞车，坐一半，两支条啊放落来。所以滑雪胜地来错开。全球暖化，你嘛就是全球暖化，敢若讲海平面上升尔吼。滑雪到时阵，缆车拢放落来，所以这是一个全球议题啦，全球议题。所以咱冰川嘛移动，规个冰块安尼，冰川甲河流无共，冰川因为伊是固体，所以足慢。甚至你若伫冰川边仔看半步，你嘛看无伊行，因为可能一工行几公分尔，但是伊会慢慢刷，刷到0度以上伊就游去，就变河流，所以冰川就是安尼。你莫以为全球暖化，咱世界冰川嘛是，因为你讲冰的海平面会上升，所以照讲咱讲无法度用到。迄个冰川的淡水啦，所以咱就讲到咱的地下水，的水位在啦，来源，下雨，对，雨水，所以照讲你雨水，咱讲抗体去渗进去地下。因为咱地下有孔嘛，毋过咱进都市化一定是水泥化，所以你看咱的土地你看像讲咱的篮球场啊啥，迄拢是水泥就是啥，它不透水，就是讲你无互水渗进地下，所以落雨济，你个爱有排水沟，去把那个水引导下去，引导到哪里？河流排水口你引导到这些，它就没有时间去渗入地下，就被你排进海里面嘛，因为你怕淹水嘛。所以会造成讲一落雨，就淹水排落，毋过无雨伊就安怎？无水啊。无一条河流为什么没下雨又有水在那边？迄个伊平常储存的地下水慢慢渗出来，渗到河流啊，所以它一年到头都会有水啊，不是只有下雨有水啊。按河咱你像讲一条河流的提法，所以上面叫生物工法。生物工法是讲咱减少这一种水泥化，就是不透水面，咱尽量互咱的雨水会当落涂骹。我举一个例啦，你看咱国昌大门入来迄个庄啊，迄个庄啊是透水对无？对。你要咱创校的时阵，毋是迄种，咱创校的时阵是规片拢瓷砖规片瓷砖有一个麻烦，
因为吼，你若为宾馆观察吼，咱国仓的正面吼，到大门啊，甲两侧迄拄仔一个正方形。吼，当迄时你去的时阵吼，迄个正方形挂瓷砖的图案，拄仔一个迄个mark安尼，足水哦。啊，要开始发生一个代志，就是落雨天的时阵，开始有学生的脚踏车啦，老师的倒摆啊，这为迄个柏油路发出来的时阵吼，瓷砖会安怎？会滚啊，所以纷纷在那边滑嘞。所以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是把那个没办法了，已经太多受伤了，安怎？安怎有意思？但是讲错啊。好，但是你觉得我要怎么在维持？肌肉梦来，来了，来，对，你有掉，我拿起来。结果哈，没办法，所以刚开始的时候是把那个柏油路烫到底，对，变这本下瓷砖改柏油路，后来第迄个瓷砖哦，因为瓷砖的花艺你爱找共色你补，啊找无共色的，顶面留落来拢补了，找无共色，你就找别色，啊补来补去后来变啊足歹看的，因为那迄个补丁呢，不同颜色啊，你今天本来很整齐的哦，还有图案的。破掉了，换了不同颜色的一块，这边一块，那边一块，就变成好像那大狗一样啊！所以我规个当那时因为那时候我当总务员，印象很深刻。你知道那个本来瓷砖哦，挖的那个，因为你瓷砖顶管哦，爱下骹是爱用红门头，啊，不然瓷砖那会大会掉。迄红门头哦，3公尺高哦，3公尺。厚的水泥哦，上面很厚度哦，哦，拍阿门头拍3公尺规片安尼拍起来哦。啊，问题是阿门头你建铺迄层啊吼，你为了要透水，你当然袂当用迄个水泥啊。问题你无用水泥，你要用啥？所以当时是你要用从粗石头、细石头，咱讲的级配，一层一层铺上去，而且你在铺的时候，每铺一层，你就要叫那个很重的那个大轮子压路机来重复压过。你若无安尼吼，迄个就地下水安尼，伊故意的安怎搭落？你迄夯实若无做好，你其中一个砖仔就搭袂啊，搭袂来，下面就滑倒啊。所以那功能要一层一层压，一层一层压啊，所以现在形成我们门口那个就是透水铺面，它可以帮助雨水渗入到地下的结果。所以咱地下水哈，咱要有一个名词哈，地下水主要来源这雨水哈，啊我来把这尾碳基材那个不透水层，不透水层给安怎？列地下水体哈，列像诶列脸盆为一个底部，它就从底部开始装。啊，这不漏水层通常是沉积岩来对咱讲质地它密的种页岩那种，一波孔隙，所以它的水过不去，所以就从这里开始往上累积，它形成地下水体。啊，所以沿顶管基本上，这个空格在讲啊，地下水面，地下水位，地下水面，所以你若要乌井凿井，你爱探到地下水面，安尼才会乌到水。咱若地势，迄水线地势的来，给大沿地势低于地下水面的，这里就会有水嘛。所以你若一个窟仔，你就变做湖嘛。对啊。啊，一个高，你就变做河流嘛。对。啊，你若一个坑，伊就变做涌泉嘛。伊就变做涌泉，因为
这连通管原理，虚有大金，对不对啊？那个连通管原理，它就会自己冒出来嘛，啊，一早一个笑话吼，台北市有一间学校叫做生态池，生态池吼，做侪哦，因为生态池上惊就是变成一滩死水，你会会生决绝，啥物对无？对。你生态池一定爱活水，结果吼，因为污染涌泉哦，结果打一个迄个好成功的一个绿色校园生态池，络绎不绝哦，很多都申请绿色学校，都给外宾来参观哦，结果有一天有一个外宾他就好奇心驱使之下，就撒一个柿子，绿的柿子，你敢不解？有反应，不是涌泉，你敢勾画自来水管？涌泉之谜，闹了一个笑话。咱抽地下水，咱若超抽地下水，会造成什么问题？咱沿海带动，咱想要来超抽地下水，简单来讲，地下水免自来水爱人。所以你若用足济的时阵，抽地下水，啥物会用足济？农业灌溉。饲啊，饲温啊，对无？对。所以饲温拢沿海都侪饲温的就抽地下水抽的地层下陷地层下陷会造成啥物？就个，你比海平面较低结果洪开水来海水倒灌，而且你有会井因为地层下陷结果本来是淡水，因为你若伫海边的井你是安怎会是淡水？迄就是岩层帮你过滤，把盐分过滤掉。你若地层下陷了也失去过滤功能，你这井抽出来就要变咸水。你要咸水甲乌井你就去海边游就好啦，遐一大堆，所以地下水井水咸化，井水咸化，海水倒灌，都产生这个问题。好，河流与湖泊，咱来讲，时间要到。淡水湖跟咸水湖差别对不对？一个是淡的，一个是咸的。废话。为什么会有这样差别？来简单来讲盐分是河流冲下来的，对不对？对。这河流那冲到湖之后，又把它带入海，这湖就是淡水湖。如果它的终点就是这个湖，没有入海了，那它的盐分就会长期累积在这个湖，它就会变咸水湖。所以一般来讲，咸水湖的盐分通常甲海水比起来安怎？较悬。因为伊足细，伊一定比海仔细嘛，伊无当稀释，经年累月。著名的咸水湖就是死海，超过10倍。像青海嘛是咸水湖，你讲叫海哪会是湖？名不副实嘛，咱本来安尼嘛，欠啥叫，毋是安尼啦。因为古早的人无啥物，伊也无飞机，也无啥物 GPS， 伊行到一个很广的地方，漫无边际，伊也准是啥？伊家准是海伊就叫伊海哪会一看原来是湖，无爱改啦，不能改叫习惯。好来，上尾水循环3步骤，再来讲了，你这种来看呢。来3个步骤是什么？
上尾啊一条啊，水循环的三个过程是啥？蒸发、凝结、降水，这三个。好，咱有之一就到第六个，降水包括落雪、冰雹，这拢知来。好，所以这咱的所有的物件就是安尼水循。死海就被漂移啊，真正要快死了，因为它快干掉了。周围国家都很紧张，是安怎？要探偌济观光资源呢？哎呀，大雨因为伊遐倒无，要倒就家己出来咸野野的，家己倒伫宾馆就好啊。所以他们很紧张。好，咱今仔。